每个周末，您如何利用您的空闲时间呢？与一群人，他们在平凡的人生中做出别人做不到的平凡事。他们不谈学问地位，不论年纪种族，身体力行地做资源回收工作，用心疼惜物命。他们在生活上省吃俭用，在付出的同时，更与人结了许多好缘。这一集的故事要带大家来到马来西亚吉打州鸟乐士打士的英雄园社区，一起来看看这里的社区环保点以及几位环保菩萨的故事。周五清晨，大地笼罩着清新的空气，静谧的社区开始跟随着大地苏醒起来。天还未亮，卢哲想与女儿卢雪荣已经开始在屋外搭起帐篷，准备每个月一次的环保活动。通常都是你们两个人在做吧？有时我的孙还是没有睡醒，我师姐也有了，因为她脚有痛有一点，她脚不方便。那这个棚来做什么？要我回收用，回收啊，分类。怎么要搭棚呢？没有，太阳很热嘛。人家来帮忙，我们也要顾到人家一点的，没有太阳很热吧？是啊。啊。大概七点这样子会出太阳，七八点。七点多就太阳。每个月第二个星期五是英雄园的环保日，这一天环保志工都会前往环保点，也就是卢哲想的家，去参与环保活动。有人来顶住不了，顶的，没有他那个矮，太矮嘛。顶住这个我雨伞这样拿来顶住的，拿去丢掉就浪费咯，可以用我们就用咯。我们自己做环保的，拿去丢掉都没有，要做个新也是一样的，以前买可以用我们就用，不要浪费就是了。走个那辆木材条走就丢了，不然那个走了。今年70岁的卢哲想，从早期在慈济志工余光和的邀约下一起参与社区的资源回收，到后来发心在自家门口设立资源回收点，如今已经是第五个年头了。白志工的时候，我跟他们出去了，到楼里出去回收。身为烧焊工友的卢哲想，利用本身的特长，巧思地用回收铁制成铝罐压缩器。这个器具不但老人或小孩都能轻易上手，也让环保工作进行得既省时又省力。龙坤师兄他去澳大利亚买一个回来，拿去环保站用，压了不到200个，他就弯去了，不耐用。因为我跟他的模型就做起来，我做两个，一个装在家里，一个放在金石堂那边，比较容易啊。我们不要浪费那个空间嘛，我们压给他扁了，也放收很多，放很多嘛。好像你用脚踩，也不能踩多的，踩多了，你的脚会痛的。自从家门前那块空地成了环保点。环保日的热闹情景不时引起一些居民的好奇，卢哲想就趁机向他们分享慈济世界，宣导环保的理念，鼓励更多人也一起来加入环保行列，同时行善助人。这边那还有一个他看他那个打一台，我现在才知道了，你可以来的啊，都得人养酒啊，我都没要。养猪咯，来咯，咪使咯，做闲嘅事咪嚟当下猪咯，有嘅事哦，唔好留住啊，冇，到大台，直接大运嚟睇啊，你我看到，哇，一直接留住嚟喎，人家都收住未见，即，你话我就挨我谂正到无人有嗬，正无看到有啊，我当紧你见到梦真嗰正有就，跟住接到条朋友嘛，朋友讲诶，都无衫咩，会使行直接嘛，讲我，咁口都正见见无悔呢，讲唔要去，哎呦，你话看到直接做嘅事呢样。经啦，经咧即讲讲经讲讲噶啦，我做经做啊未啊啦，又唔搬得快做出自己想法啦。讲白白参加世界事上咧好嘛，我想做诶，讲有咩沟通做诶啊，做工啦，做得运动噶啦，你啊做啲乜嘢乜事好啦，好事嘛，哦，那是应应不做半行哦。要跟他们讲，我们这个做了，要
帮忙那个们洗肾中中心用的，他们有洗肾用的。新娘他们有时有空，我们自己主动来了。感恩感恩感恩啊，感恩。卢哲想，如今满怀感恩，自从接触慈济做环保后，让他的生活更充实，更有意义。心情开朗一点喽，身体也比较健康一点喽，好像有活动一点喽。因为我也是中国风的人啊，十多年前我中国风啊，现在我要叫做环保，给他活动一点了。脾气啊，你讲啊，如果你讲到一点什么我不能接受，我就自动走回家。做工也是一样，脾气有改善了、啊。因为商人讲，我们做了慢慢做，脾气会改一点。他家里没啊，没，可能没了炸车咯。啊，这里时间没过就掉咯。对于丈夫投入环保置业，他把家门前的空地作为回收点，太太和恩珠心里非常认同。我耶，做噶多啊！我就说你上头讲爱按这边为做环保呢，都你听着啦。哈，你听着啊，这边爱开一环保站。好，用做环保站嘛，做噶露出来啦。没啦，没啦，我噶就做噶啦。因为我做上做噶多物件诶，伊无得环保，古代把行工刀开超多噶了诶。我就说。孝顺的女儿卢雪荣更是爸爸搭帐篷及打理环保点的得力助手。啊，观鸟啊，是观鸟啊。哈哈，是是。怎么想到说要帮爸爸呢？因为没有人帮他。所以是觉得说，怕父亲这样辛苦。咱们这关都没有用了嘛。使用回收活动不但拉近了卢哲想一家人的距离，也让他们的感情更加融洽。永嘉阿弥陀佛。这样子会辛苦吗？不会啦，会辛苦。我跟俊英一起的，俊英介绍过来的。因为环保点让陈俊英、陈清发和张礼珍这三个人相识，秉着相同一颗行善助人的心，他们每个环保日都会轮流抽空负责开卡车在社区间再收回收物，再把回收物载回环保点，让其他人进行分类工作。你们三个都是好朋友哈、啊、全部朋友了啊，连他自己在的，他就叫那个了，遇见我嘛，问我他那边来货车来的嘛，比较麻烦嘛。还有说又更小一点，然后他讲，嘿，你有空吗？你有空吗？不是来，我讲可以啦，我随便的，我就。为什么你想会想说也要来再一点这样子？好像是哎呀，有空吗？车油都是要自己出啊，我自己打了自己的东西啊，我们做了啊，我们本身接得很好啊，你说倒贴不倒贴的这回事吗？伴着车笛声，俊英和清发驾着卡车在社区间穿梭，对回收工作他们一点也不马虎。所以我们走两次了，我们走两次了，因为都怕太早啊，漏掉啊，所以我们的车子不好了。他在找一些人，然后还没有起来，我放在外面了。下班晚上又怕不见了，所以我说我们做两次。我们尽量就给他玩了，不要漏，尽量就给他漏。如果漏掉怎么办？漏掉这个自己很不对了。不怪其他人，怪自己了。你觉得这一个社区有做环保好吗？好，为什么不好？可以帮多少不是帮多少，都是这样的吗？我觉得做环保很好的东西啊，也这个对身体也就是一种精神啊。怎样说呢？因为你出来摸了啊，你好像这个流汗什么，人是这样啊，到了一个年龄啊，年龄大了啊，应
该出来做这个义工的东西啊，出汗什么精神上，这身体一定是有帮忙的啦。这是我认为啦，我本身也会体会到。我的这边的师姐啊，李青啊，啊，他是住我们的咯，他讲述你们。他一直告诉我们这样这样，叫我们这样啊，开始领悟来做咯。我要帮助人，我的一念心就是要帮助人。哎呀，不远处，一个瘦小的身子正推着装满回收物的手推车走出家门口，准备前往环保点。慈济之工黄立清从2009年一个人挨家挨户向社区民众宣导环保意识并回收资源，到如今带动英雄园社区成立环保点，扮演着举足轻重的角色。2007年的时候啊，我就在慈济会所要看到上人讲环保，每次我看上人在讲鼓掌做环保呢，哦，为什么上人一直讲环保，垃圾变黄金？因为我就去那时候我也不知道什么，我就去问药珍师姐哦，然后环保是要做什么？我们这边环保是要做什么的？他讲我们环保就是要把这些本类的东西环保就是拿去卖，卖了那个钱帮助生友。当时我讲帮助生友做环保哈，很可怜的，那时候就是去迪拉看到那个圣友，然后去看到迪拉的一本迪拉洗身的书，那时候很感动，回来就在法院做环保。那个你看啊，这里拿回收的那个钉啊 ，plastic 回收。慈济志工在社区挨家挨户敲门询问是否有回收资源，也等于是亲自登门解释环保理念。出去抓的时候啊，跟你讲眼泪都流。5点到8点哦，到晚上9点半了，我还在这个路旁跑，踏着脚车一家一家去敲门，心目中带着上人，好辛苦，但是好幸福。每天求上人，每天发愿，但是不容易。他不想给你很顺，就是要你的愿意、意志力和勇气，你要去突破。而他的车做环保时，他们就在笑我，就是我路耶，反正也是求这个钉子没拍死，很好生，很久啊，很不好听啊。因为这一大人一直帮助人，他们自己的这个我不是很富有，但是我很知足，我的一念心就是要帮助人。哎呀，想跟他们讲解。哎呀，安迪啊，咱是收这个包装哈，这皮呐、plastic 哈，这那是呢，是要爱照顾地球啊，这地球已经烧了的哟。还有第二呢，咱去做工程嘛，对哦。你带来你这首歌戏嘛？啊，无你来正做一点正，好半点正，你把你心就是放在，啊，你去机会生意哦，可能生意有机的哈。你讲，我简单了咩？我哈，你两很好，就嘛哈，来，我们就来。随着社区环保的因缘成熟，更多的细节需要兼顾，才能鼓励更多人加入社区环保行列。我还是在找地点，要跟对应师兄再商量哈。有一天我就走来观察师兄家这边啊，就跟他交谈，然后讲，因为我从那边望过来这边，我看那边有空地嘛，然后这哲相师兄也是第一个我们三月六号做环保到现在的人，就跟他讲哦，然后他讲可以啊，然后就隔壁跟他接地哦，那讲 OK 咯哈，这样就是开始了这个环保班，然后是在6月5号。由于考虑到行动不方便的年长环保菩萨，还有为收集回来的回收物进行分类，拥有一个固定的环保地点成了黄立清的考量。一群志同道合的人，从抱着爱护环境、帮助圣女的善念，渐渐形成善的循环。这群人都有一个共同特性，不但希望自己好，也希望大家好。这般无私的心念，将助人行善的效应一点一滴地扩散，使整个社区动了起来。
Tu punya barang senangkan lah. Ada nak lah. Kita nak tolong orang yang susah. Macam tu lah hati saya. Hai, itu ikut dia ni, Pak. Karena kami dah yung sing ke tai hui kui ya. Cisi, kami tu sendiri sehen yuk kui. Gu dong zi fu, kan ada yang kau mencang, ping dong zi fu. Apa hal ni? Kaki apa? Ha, dia kerana nak macam tu, jam. Kita tak boleh jalan cepat-cepat kan, dia jalan slow-slow. Sentuh. 虽然本身的家庭经济以及身体健康状况不太好，但是因为深深感受到生活的困苦，古姆达和孩子更加把握行善助人的机会。古姆达一家人是慈济感恩户，也就是慈济人照顾的对象。慈济人在帮助的同时，也启发自己那份因为艰苦知福的善心及感恩心。42岁的古姆达是一名三个孩子的单亲妈妈。为了养家，她每天清晨时分会在路口贩卖报纸，以赚取微薄的收入。Saya balik dalam habis penjaga kan, ada kat sana semua jumpa, saya bawa main sisipan. Satu bulan sendiri saya bagi dia lah. Kadang-kadang ada kalau saya dapat banyak saya bagi kat dia. Biasa akak barang tu yang akak dapat surat khabar ke? Surat khabar ada tu, kotak ada. Itu botol-botol banyak lah, yang paling banyak itu botol-botol. Kami cakap sama saya, saya kena cakap. Saya cakap, kena cakap, ni bantu orang, ni juga boleh huikui. Huikui ni juga cakap sama saya, lai cakap sama sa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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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akap sama saya. Ya, tu lah, tu sumpah angkat. Lagi adik sana, pergi sana, sana, ada lagi. Itu main bobo sini. Ha?古姆达一家人不但自己养成环保的习惯，更带动了左邻右里，不管是自己或邻家的小孩，都成了如者想逐户收集资源时的好帮手。师伯他们是谁？这些啊，他们感恩部的儿子。哦，所以他们每次都啊，每次都有啊。每次都几人啊？啊，都几人？lagi dua orang jiran。selalunya dia tanya lah, kadang-kadang dia orang tanya anak saya apa pasal orang kutip. Nah, ini kan, lepas tu anak saya cakap nak bagi kutip tu, tu tolong dia orang susah. Tak apalah, bagulah. Lepas tu mereka pun ikut. Kadang-kadang masa sekolah, masa dia orang main sekolah jalan. Lepas tu dia jumpa-jumpa, ada-ada jumpa, dia bawa dalam plastik, dia bawa balik main bagi saya. Terima kasih. Terima kasih. 职工们的亲切关怀让古姆达倍感温暖。社区间不分种族，敦亲睦邻的一面也在环保点展露无遗。这些都一一地建立起了古姆达对环保点的归属感。Semua saya suka. Semua orang ni pelayan macam keluarga depa lah. Kat rumah pun ni kadang-kadang lalu masimbang. Kat tempat berniaga pun ni pada orang semua. Kita dia orang bagi barang apa coklat ke ada ke. Kalau buah-buah pun dia orang main bagi kat rumah. Saya suka.从2009年至今，英雄人环保点这几年来保持运作，参与的人数却不一定，时而增加，时而减少。为了让社区环保能够持续，用心与关怀变得非常重要。我们要怎样去关怀？安迪家宝贝，你在做环保不？我去跟人讲不？爱来做。那姐姐姐姐，那这个吼，那姐姐有想嘛吼，就着讲有想，那边那爱抓紧点下来做，吼，然后做好咱子孙，再做好咱家己，吼，咱地球较清气，那孙子孙活得较快乐。啊，这样我觉得，如果三个月他们没有出来，我就要去看看他家庭是有什么情况了。有去关心哈？啊，去关心哦。一个月没有来，他们会打电话跟我讲。阿青今日未来，因为我去接听哈。阿青我可以去老公处看老公哈，怎么我就知道了。有什么原因啊？你们不能出来哈？我给你们讲讲先。然后我还是要去关心，我不在意这个环保物有多少，因为我做这个社区是要看人有多少个人能来做这个福报是他们的，是感恩上人。上人的创办慈济，然后来做环保，爱护地球，也可以帮助生友。啊，可以就讲感恩这边全部的菩萨，
哎，全部的菩萨都是欢喜菩萨，啊，没有他们，也是没有我，只有我一个人，也不能做这么多，都是要大家一起来做。我知道我去年上。所谓家家有本难念的经，但是黄立清通过推动环保活动，渐渐将自己从家庭的纷扰中抽离，而佛法有如甘甜的法水，洗涤滋润他那忧悲苦恼的心。现在目前呢，他是有改变了，不是以前整天是哭的。我说说人要有毅力，我要跟他讲，要做对的东西，要每天，假如你有时间就去做，你就没有想什么哈，把这些烦恼都抛开，你的人就有精神的活力嘛哈。早期来跟现在的他比较开心嘛，啊，比较这个左邻右舍多起来，以后他出去的时候见到人，他也是会打招呼，就是他的改变呢。我是过来站到前面来，我是米呀，狗屁呀。我的古装机也租了呢。我呀，啊，差不多六点半七点嘛，好嘛。集合大家的力量与发心，如今社区环保点逐渐成型，并积极运作。这是你都起来准备啦？啊，为什么我家姐一样，我就租些出来啊？关起啊嘛呀，人来租嘛是干，租了人租好嘛是会分家分布。每天自己负责炒面是吧？就是他负责。就像师兄就在当中，本雷长，那个车长全部都有。每个月一次的资源回收，于是邻里间的联谊会，大家忙碌了一个早上后，一起品尝美味的素食，再加上见识与分享，每个人都沐浴在法喜中。随着资源回收物涌进，环保志工如获至宝般的投入分类，手脚就算因年迈或病痛不便，心里就算为了家庭琐事烦恼，去做得专注起劲，做到看见自己心中的垃圾，扫除忧愁埋怨，从劳动的汗水中重拾生命的踏实感。对英雄园社区的居民来说，做环保不仅仅是其中一个保护地球的方法，也透过环保置业的推动，把他们的心系得更紧了，生活方式也有良好的转变，在延续污命的同时也增长慧命。我们不但要养成环保的习惯，也要把它内化为一种生活的态度，时时刻刻为大地做环保，也为自己的内心做环保，留给下一代一个干净的地球，也让人与人之间充满更多的爱与温暖。感恩您的收看，我们下一集再会。谢谢，来，把这个东西。